2023年是中国改革开放45周年，45载波澜壮阔，改革开放成为当代中国最显著的特征、最壮丽的气象。特别是新时代以来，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以巨大的政治勇气，全面深化改革，成功推进和拓展了中国式现代化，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进入了不可逆转的历史进程。如今，站在中国式现代化的时代坐标上，新一轮全面深化改革的着力方向在哪里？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又将为世界提供哪些新机遇呢？一起来洞察其中关键。改革开放是决定当代中国命运的关键一招，也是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关键一招。新时代，党和国家事业之所以取得举世瞩目的重大成就，一个重要原因就在于全面深化改革开放。12月11号至12号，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在北京举行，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全面总结2023年经济工作，深刻分析当前经济形势，系统部署2024年经济工作。中央经济工作会议认为，必须坚持依靠改革开放增强发展内生动力，统筹推进深层次改革和高水平开放，不断解放和发展社会生产力，激发和增强社会活力。中央党史和文献研究院第一研究部副主任王湘平向深圳卫视执新闻表示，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强调改革开放，这是由我们宝贵的历史经验决定，同时也由我们面临的经济发展环境决定。站在改革开放45周年，党的18届三中全会召开10周年的历史关键点，应该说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更加深刻地认识到，改革开放是决定当代中国命运的关键一招，也是决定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关键一招。第二点呢，我觉得主要是由我们面临的经济发展环境决定的。从国内来说，目前经济恢复仍处在3年疫情防控转段后的关键阶段，周期性和结构性矛盾叠加，有效需求不足，部分行业产能过剩，社会预期偏弱，风险隐患仍然较多，国内大循环存在堵点等等。从国际来看呢，逆全球化思潮涌动，单边主义、保护主义明显上升，世界经济复苏乏力，局部冲突和动荡频发，全球性问题加剧。那么我国改革发展稳定呢，面临不少深层次矛盾，躲不开，绕不过。但是总书记经常强调，改革开放中的矛盾只能用改革开放的办法来解决。所以越是面临困难挑战，我们越是要向改革要动力，向开放要活力。王湘平还表示，改革开放是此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的关键词，还在于我们有使命任务，需要全力落实。我觉得是由我们的这个使命任务决定的。那党的20大对全面建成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呢，做出战略部署。这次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又提出，必须把推进中国式现代化作为最大的政治。那么面对这样的使命任务，怎么着手？我觉得总书记在今年4月21日20届中央深改委第1次会议上的一句话说得非常到位，那就是实现新时代新征程的目标任务，要把全面深化改革作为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根本动力，作为稳大局、应变局、开新局的重要抓手。我觉得这不仅充分说明了改革开放之于中国式现代化的特殊意义和政治分量，也充分彰显了我们党坚定不移推进全面深化改革开放的坚定决心和强大魄力。先说深层次改革，围绕明年推动高质量发展，中央经济工作会议部署9项重点任务，深化重点领域改革位列其中。会议强调，要不断完善落实2个毫不动摇的体制机制，充分激发各类经营主体的内生动力和创新活力。国有企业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经济的顶梁柱，民营经济呢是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生力军。党的18大以来呢，习近平总书记是多次强调，我们要坚持基本经济制度，坚持2个毫不动摇，这呢就为各类市场主体高质量发展提供了根本遵循。比方说，新时代10年来，国务院累计取消和下放1000多项行政许可事项，市场的准入呢大幅放宽，政务服务持续优化，我国市场化、法治化、国际化的营商环境呢建设加速。同时呢，
我国的市场体系建设取得长足进展，市场配置资源更为高效，公有制经济和非公有制经济实现高度互补、相互支持，国有企业、民营企业在产业链、价值链上的联系更加紧密，合作更加密切。实践告诉我们，只要能够坚定不移、完善落实两个毫不动摇的体制机制，就可以充分激发各类经济主体的内生动力和创新活力。改革与开放本是一体。针对重点任务高水平开放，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强调，要加快培育外贸新动能，巩固外贸外资基本盘，拓展中间品贸易、服务贸易、数字贸易、跨境电商出口。有观察注意到，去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将更大力度吸引和利用外资作为2023年重点工作任务。此次会议则拔高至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而且拓展中间品贸易也是首次提出。对此，有分析认为，此次会议对中间品贸易的强调，就是强调中国在国际上产业链供应链的参与度一定要高。中间品是生产过程的原材料零部件，可以为我国制造业服务，也可以为其他国家制造业服务。发展中间品贸易，既是我国对国际产业链的贡献，同时也获得了发展机会。就明年经济工作的重点任务，瑞银亚洲经济研究主管及首席中国经济学家汪涛在接受深圳卫视驻港记者采访时表示，中国经济未来进一步融入全球经济，压力与挑战并存，但要主动扩大开放。我们其实面临着外面的一些压力，一方面呢，就是今年这个全球的进口是下跌的，那我们的出口也是受到影响，那么第二呢，就是说有些国家也采取了一些对我们的出口限制，对我们的进口高科技产品有一些限制的这样的措施，在这样的一个我觉得挑战面前呢，中央也一再提出中国要继续开放，而且是高水平制度性的开放都提出来，所以就是说外面可能有脱钩的压力，但是我们呢是要继续的融入全球经济，继续的这个扩大开放，而且要就是主动的开放。对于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提出着力扩大国内需求，且同时强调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汪涛认为，中国最主要的经济增长动能还是来自内需，扩大内需也要跟对外开放相融合。对于中国这样一个全球第二大经济体，最主要的经济增长的动能还是来自于内需因为内需占到整个 GDP 的80%以上。但是呢，发展内循环并不表示不需要这个跟外面结合，所以中央也强调说要更多的跟外面融合。这个包括就是制度上的跟外面的这个开放，还有包括引进这个外资。我们最近看到今年的这个外资下降比较明显，那外资其实也可以带来就是国际竞争，带来先进的科技和这个一些管理经验等等各方面，可以促进国内的这个经济发展。所以就不管是从出口进口也好，还是从这个应该说互相融合然后这个促进竞争和科技发展这方面都来说，更多的对外开放有利于更好的促进我们的内需。香港中文大学深圳教授、前海国际事务研究院院长郑永年向深圳卫视执新闻表示，中国的改革开放全球瞩目，当前在西方搞逆全球化的时候，中国要成为新一轮开放的引领者。为什么世界对我们感兴趣因为我们的发展具有世界性因为我们是在开放状态下成长起来的，所以我们的发展具有世界性，那么世界也具有中国性嘛。我是觉得开放应当是不仅仅是一个战略，是永恒的价值，海纳百川，有容纳大，这是中国文明的本质。所以中国文明本质就是开放，近代以来越开放的国家越是发达，没有一个国家不开放和发展起来了。今年是我国改革开放45周年，您如何来总结这45年来我国的变化以及取得的成就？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大力的推进全面深化改革的步伐。在18届三中全会上面，从理论上我们确立了全面深化改革的总目标，那就是完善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推进国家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的现代化。在19大报告上面有一句话，当时是引起了大家的高度关注的，就我们在党的18大的5年以来，
我们解决了许多长期没有解决的问题。到20大报告的时候呢，我们又讲我们这个建立了一个能够事关长远的一个体制机制。所以我想，全面深化改革的这样的一个思路和目标，以及它的理论和实践，它是没有止境的。事实上，大家都知道，我们开汽车需要发动机提供动力，开飞机呢也需要发动机提供动力。那对于一个国家的发展也是一样的。那国家发展的动力是什么呢？就是改革，就是说改革开放，它的实质是通过生产关系的调整，去破除阻碍生产力发展的不利因素，进一步激发生产力发展的动能。中国的改革开放所取得的成就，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意义，就是它为新兴市场经济国家或者为传统的社会主义转型国家提供了一条可以借鉴的道路，同时也为新兴市场经济国家提供了发展中问题的中国解决方案。我们今天3位老师呢来自不同的领域，各自的经历呢也不大相同啊。那我想请问一下老师的是，改革开放啊，在你们心目当中给你们带来最大的变化是什么？这个改革开放改变了我们不止一代人了，可能好几代人的这个命运。因为我有一个很深刻的体会，我来自广东的西部。你是茂名人啊？对，我是茂名。然后当时坐火车从茂名到广州要绿皮火车要6个多小时，然后我们现在开通了这个高铁之后，大概2个小时不到就可以回到这个老家去了，就真正实现了说我早上在广州喝早茶，中午就到茂名去吃海鲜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我想我们今天有很多的生活当中的这个改变，在10年、20年乃至45年以前，这个是很难想象的一个事情。我通过45年来改革开放的亲身经历，我悟出一个道理：观念不能直接改变社会，但是观念能改变人，而人则能改变社会。12月11号到12号召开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明确提出，必须坚持依靠改革开放增强发展内生动力，统筹推进深层次改革和高水平开放，不断解放和发展社会生产力，激发和增强社会活力。那么您对此有什么样的解读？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是处在2个变局当中，一个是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战略全局，一个是世界100年未有之大变局。那我们也知道，在过去改革开放这40多年里面，我们拉动经济发展的，我们过去通俗叫3驾马车啊，出口、投资跟消费。但这3个东西当中，其实上都很关键的一点，就是你必须要有足够吸引力的产品。那我们过去说，我们作为一个世界的最庞大的一个加工厂，向世界出口各种各样的产品，但是我们不能永远都给别人做出口加工。那我们要把这样的一种生产的主动权，要把这种创新的主动权掌握在我们自己手里面，那我们就必须要大力的推动改革，从原来的模仿走向我们自己的创新。我们注意到党的20大报告关于加快构建新发展格局、着力推动高质量发展的部分呢，提到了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强调要稳步扩大规则、规制、管理标准等制度性开放。其实这也是制度性开放第一次写入到大会的报告当中。那么究竟什么是制度性开放？在这个问题上面，一方面我们要了解国际规则是什么，第二个我们要参与制定这个国际规则是什么？这涉及到话语权的问题。没错。同时，我们在深度的了解国际规则的同时，我们要反过头来对我们自身的深度改革去提出新的方向、新的目标。然后使我们自身的企业在出海的过程当中具有更明显的主动权，具有更优势的地位。那么，它的根本的目的，我想就是要回到能够有效地满足人民群众对美好生活的需要，更有力地去提升我国的生产力的高质量发展，从而服务于我们这个建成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的战略目标。今年4月，习近平总书记赴广东考察时指出，中国改革开放政策将长久不变，永远不会自己关上开放的大门。40多年前，广东改革先辈们以对党负责、对人民负责的历史自觉，率先推动改革开放，秉持杀出一条血路的勇气和精神，使广东从一个农业省份一跃成为全国经济大省，地区生产总值连续34年位居全国第一。
如今，面对粤港澳大湾区建设这一时代新课题，广东该如何赓续发扬改革创新精神，把粤港澳大湾区建成世界一流湾区，谱写中国式现代化的新篇章呢？一起来洞察关键。今年4月，习近平在广东考察时强调，广东是改革开放的排头兵、先行地、实验区。那吴先生，这些定位来看，您觉得广东在改革开放45周年当中发挥着怎样的重要作用？在新发展阶段啊，粤港澳大湾区又承担着怎样的历史使命呢？广东是改革开放的窗口，是最早建设开放的地方，也是我们进行市场经济改革、引进各种新机制、新制度、新尝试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区域。但是在发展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在取得了非常卓越辉煌的成绩的同时，我们也面临着很多新的问题和挑战。我们知道，进入到新时代之后，我们发展的主要矛盾就是发展的不平衡、不充分。那其实广东本身的这个发展不平衡、不充分的问题是比较的突出的。那么围绕着这个问题，省委省政府提出要以粤港澳大湾区作为一个核心，然后以粤东的汕头和粤西的湛江作为2个支点，来带动全省的均衡发展。那么在走过40多年的发展过程当中，我想正因为有这样的一种问题意识、问题导向，也有这样的一种不断去解决问题的勇气和决心，才使得广东始终站在这个潮头，不断地引领着中国式现代化的一个发展。那冉先生，您觉得粤港澳大湾区啊，如何继续发挥改革创新的精神？粤港澳大湾区啊，可能有这么一个鲜明的特点，叫一个国家、2种制度、3个关税区，对，3种货币。所以首先啊，我想还是要进一步扩大制度型的开放，对接国际的先进规则与准则。第2点，我想还是要坚持系统观念。粤港澳大湾区的建设对于整个中国式现代化进程过程中，它能发挥一种什么样的作用，扮演一种什么样的角色？比如说，对于解决东西部发展的不平衡问题，对于解决城乡发展的不平衡问题，它是否可以起到一种示范和带动的作用？横琴、前海、南沙、河套是国家部署的粤港澳的重大的合作平台。那么从战略定位的这个角度来看，这4大合作平台它们有什么样的区别？它们如何互动、如何联动，来推动整个粤港澳大湾区的建设和发展？横琴它的定位就是连通广东和澳门，那么推动粤澳之间的一个多元化产业的发展。然后前海主要是从事现代服务业，那么提供给香港的青年一个更广阔的空间，去推动现代服务业制度和创新的探索。那么南沙它更多的是立足粤港澳大湾区，然后面向全世界，然后推动广东改革开放的成果不断地向世界进行传播。那么河套更偏重于科技创新，我们知道它有一个很明显的特色叫1区2园，然后呢推动在这个园区当中的高科技产业的这个发展。这4个点它又可以形成一个以点带面的作用，对于我们接下来进行全面的深化改革，我们的制度性开放给予更多的探讨，也积累更多的经验。深圳是勇立潮头，勇当尖兵。陶女士一直在深圳从事研究改革开放的工作。那以您的观察，为什么这45年以来，深圳永远都能够排在前列？深圳是中国改革开放的先行者，是中国道路的探索者，更是中国奇迹的创造者。在中国近现代发展史上，没有哪个城市能像深圳那样，在相当长的历史时期引领着一个国家的改革开放的方向，更没有哪个城市能像深圳这样，在相当长的历史时期，以其观念的变革影响着14亿人口之众的大国。这个城市就是深圳。深圳的成立标志着中国社会正式开始了由传统的计划经济向社会主义市场经济转型，开始探索由普遍贫穷到共同富裕的道路。在深圳改革开放的进程当中呢，始终秉持着引进来和走出去这样的一个理念。那么在刚刚起步的时候呢，深圳也是充分的借鉴了香港还有新加坡的经验。你有什么样的观察？
我认为深圳的一个非常独特的优势就是它毗邻香港。那么从最早的从生产线的引进，到资金的引进，到城市模式管理模式的引进，到资金管理的方法的引进，到企业管理的引进，包括生活方式的影响，我想这些都是我们向香港进行学习借鉴，而且把它转化成为我们自身深圳风格、深圳特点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基础。但是深圳又不是仅仅在模仿，不是仅仅在复制，而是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不断的融合他们的优势，然后形成自己独特的竞争力。我们有学习，有创新，没错。对于学习新加坡这一块，你比如说，在国有的企业、国有的资本，在城市的发展、在城市的管理、在城市经济它的提升的过程当中，它扮演的角色。那么这一块，新加坡是给予了我们很多的这个启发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进入新时代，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再次赋予深圳新使命，要求深圳建设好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创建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的城市范例，率先实现社会主义现代化。为什么时代再次选择了深圳呢？第一点，它是由中国道路的发展路径所决定的。我们知道，中国道路它是选择了以建立经济特区的方式来推动中国改革开放的进程，这条道路是正确的，是成功的。所以在深化改革的今天，我们依然选择以经济特区先行先试、率先探索的方式来引领中国社会的深化改革、制度变迁。所以我说它是由中国改革的路径决定的。第二点呢，它是由深圳自身发展决定的。改革开放45年来，深圳不仅在经济总量上在全国排为第3，而且深圳更重要的是，它积累了一批制度资本，包括借鉴新加坡优势，营建更加透明公开的营商环境等等。第3点，我觉得是符合国家整体发展战略。我们知道，在粤港澳大湾区当中有3个增长极，深圳和香港是科创中国的增长极，深港形成这个增长极是科创中国的大脑，它引领着中国创新的方向，预示着中国未来发展的未来。如果说45年前深圳第一次创业呢是杀出一条血路，那么把当前新时代党中央赋予深圳新的历史使命比作深圳第2次创业的话，那吴先生，您觉得第2次创业决胜的关键，您认为是什么？深圳如何续写更多春天的故事？今天我们在走向全面深化改革的过程当中，我们依然需要像当年的前辈们那样，继续的怀抱着一个为国为民的热情。这是第一点。我认为最核心的一点就是他始终是秉持着以人民为中心的这样的一个立场。对。第2点，我认为就是深圳的这样的一种区位优势和世界的眼光。我站在大湾区，我吸取的是大湾区的优势，但是我看到的是全世界，我要跟全世界做生意。第3，我又脚踏实地的做好我每一项的改革，不断的推进我的每一项的措施能够落地，然后形成一个良好的、具有吸引人才的环境，源源不断的把人才吸引。历史和现实已经证明，中国的改革开放不仅造福了中国人民，也造福了世界人民，对国际社会做出了极其重要的贡献。我们如何来理解中国改革开放的世界意义？未来高水平开放如何为中国式现代化、为世界提供新机遇呢？我想，改革开放的世界意义最直接的一个体现，就是充分的诠释了一个落后的东方大国如何崛起的过程。另外，我们说，大国崛起，那历史上也有无数的明证，但是呢，他们都是资本主义的国家，而且他们的发展现在实际上也面临方方面面的瓶颈和新的挑战。改革开放这几十年实际上从某种程度上实现了社会主义发展史上的一次新的飞跃。我认为呢，中国改革开放的世界意义可以用2句话来概括。第一句话就是中国改革开放的成功经验为新兴市场经济国家提供了发展中问题的中国解决方案。第2句话
中国改革开放的成功，为世界创造了中国机会，为中国创造了世界机会。党的20大报告当中又提到了这个6个坚持当中，其中最后一个就必须要坚持胸怀天下。然后我们中国式现代化里面也强调，我们走的是一个和平发展的现代化。那我想，中国的改革开放向世界提供了一个现代化的中国样本。总书记曾经强调过，中国不对外输出中国模式，也不输出这个中国道路。但是呢，我们的智慧、我们的理念、我们的经验，是可以给世界上其他的那些发展中国家和落后的国家和地区进行借鉴的。那我想，这个就是中国改革开放的一个很重要的世界的意义和启发。